今天真的过了一个我很意想不到的早餐之旅，跟我在脚本上看到好不一样。我追了，各位，上班上班，哎，兄弟，来嘞，耶！这是什么节目啊？就跟你讲，跟酒精人约，要三次确认。他是来这间喝汤醒酒的。我跟弟弟出去之后，每天都我那个脸打开了。哇塞，你这个是打点滴啊！我只是觉得好开心，好开心。早上九点了。他们吃水饺不是配酸辣汤，他们是配啤酒，那不是酒。为什么不能？我新养个宠物，我看。我看。还是你今天就拿着主持？拿这个。来，别麦哦，别麦。哇，好性感！哇，好性感！我们要来到的是万华吃早餐啦！好新鲜的组合，真的好新鲜，好新鲜哦！惊炸了，为什么？8:35，这不是问题吧？是礼拜一才是一个问题。对，又早的又礼拜一的，这个组合要干嘛？怎么今天这个组合呢？我们本来是约了我们的新朋友，但我们好像跟新朋友弄错时间。就跟你讲，跟酒精人约。要三次确认。对不起，我上次知道了。他是酒精人，这一根今天就一直都拿掉了。怎么了？这样不好看吗？好看，好看呐！想你要用侧面，要用正面。我的好朋友，这里，阿妈来面店呐。我今天好冷哦。第一间是什么？干面。干面，早餐就是要吃干面。一早就来万华，好冷。打电话给他，刚刚有打来了，因为8:20，他说啊9点再到。Good morning， 郑道长。正在过桥呢。要喝孟婆汤啊。孟过桥。快给我。为什么他讲话很像已经喝了？他很惊恐，不是，那是残留的酒。好，我们已经到华林干面了，我们要吃什么？你要下指令对不对？我们不能先点吗？一分钟，好啊好啊，兄弟啊，好啊，兄弟，坚持哎，对，他只有说我在，好，拜拜，点不一样，好，哇，各点一个，好，各点一个面，我们吃一吃，然后我们再走掉，好，他说1分钟，酒精人的1分钟可以相信吗？对，不要相信他的面，然后你可以加干丝蛋包炸酱，他就说要加干丝，对，好，哎，你们这样加就对了，好，等下这样加，要加很多很多，同时一定要。他不是这样，他把起脸这样倒过来，对，他就是这样，他刚刚是这样，哒哒。我要先吃海带，它是很清淡的味道，对，然后加香油，咸的，就是有那个香气而已。很厉害吗？哇，好新鲜哦！哇，就是吃肉的鲜甜，它没有过多的调味，就是那种一点盐巴的味道。它是来这间喝汤醒酒的。对吧？应该是喝到早上，他喝扁食汤，干丝，小杂加干丝。这个面连酱油都没有加，是加什么东西？这就是散花干面啊。干面真正的调味在这里，你要为自己创造一个组合。然后喜欢辣的会再加这个辣油，你先吃一吃，重口味的才会再加酱油。来了，请。啊，欢迎。早安，酒精人，是小杂吗？是小杂，然后加那个什么干丝嘛，是这样吗？对，那我这个还要再加什么吗？要加辣渣吗？还没有。加很多吗？对，这样子差不多。这样差不多。他背包拿出什么了？少了三个字。哇塞！谢谢啊。哇！金婚嘞！金婚嘞！他今天礼拜一不能回。对啊，竟然选礼拜一跟酒精人会。我会追随你的派系，辣渣性。哇！辣渣完全就提升他的香气。
这间的味道就是一种蛮家常的店。这间是早上，回到早上真的可以来吃。我基本上不喜欢没有什么酱料的板面，我喜欢很多甜辣酱那种。可是我没想到只加乌醋可以这么好吃。嗯，今天正道哥准备了很多丰富的行程。那。蛮丰富的吧，麻烦你了，对啊，多多指教了哦，多多指教，六六六六，现在每天都会喝酒了，自从跟你出去之后，每天都喝。我那个点打开了，因为就喝一点就觉得好快乐，然后你会把那个快乐的事情放大，然后把事情放到一个无所谓，就突然瞬间无所谓，就放下了，对啊，为什么会这样子？真的会很情绪化，不是？我会先很开心，然后很难过，然后但又觉得说无所谓无所谓，所以我觉得我早上应该要喝，因为我按股票就觉得无所谓无所谓，不行吧，这个不行。如果你需要咖啡因的话，他们咖啡因可以补足你的咖啡因。哦，我想要优雅的咖啡，优雅咖啡，高级的高杯。第三家就是，好，就是中原面店。对对对，你看他身体很诚实，一直往那边多看一点点，他一直往那边。有，我有发现他质量很大，好可怕哦。可是等一下不是要吃牛肉面的吗？对啊。那不行啦，不行啦。好，只能看一眼哦。哎，也是在那边现包呢，你看。不要再过去了。而且还两个。好啦，吃吃看啦。大家真的好善变哦。你玩了啊！你说不要，你说什么？你刚刚在哪里？对，我们刚刚来啉汤的啦。我你啉汤就好，你买到无？来，我来再去给无？哎嘛，刚刚早啉汤的，我跟你讲，我原来七到八站这侪人。好哎，谢谢，我们现在是闹着玩。哇，这个都现包哦。等一下去吃一点呢。哇，啊，这个是瘦肉吗？还是有肥肉？三分瘦，七分瘦，三分熟。哦哦，看这里就紧张。啊，不会。那我们馄饨汤来五碗，好。哎，来一碗，一碗。我们要吃很多间。哦，对，一碗。这样两碗好了。啊，两碗呐。这个啊，又有人推荐，这个豆干看起来好水嫩哦，真的，它切很薄，外面东西很厚，不是那种零干打吗？要吃很多间呢。给你一个嘛，你看你们每次都是做节目过场吃不下。啊，等一下如果说要去看什么店，不要在江边，一看就是会做假。请你以后不要乱跟老板娘讲阿姨来了，谢谢。阿姨，阿姨手袂烧啊？袂烧，我来一盘。好，我来。OK。你这个为什么你自己又去切一盘？因为刚刚那个厨师说这个很好吃，你要吃，你看那个刀工哇多软，他说一定要吃，有块不够一定要点两块。我们要升级一点吧，怎么现在换了？你有发现吗？他们这边的标配都是这样，有两罐，一个红的，然后一个黑的，就是醋跟辣油，而且你还多一罐酸醋，酸醋有人加汤啊，白色酱油。白色的，而且一定有辣渣。辣渣，对，我会先偷吃馄饨。啊，你吃，我先偷吃一块，他偷吃，还有偷吃的，因为比较不一样，它比较大颗啊。好，分着吃，谢谢。这间的这边是偏甜的，刚刚那个是原味的。对，来这边吃面啊，吃小菜都要加辣渣，哎，香气十足。哦，现在才第二加味，你有饱了。他不吃豆类的，他不喜欢豆类。我刚刚那个面真的，哦。厉害哦！要点饱，那这跟想象的不一样哎。你饱，你不是饱了。你不是不吃豆类，你不是不吃豆类。不吃豆类，但是它卤到会这样绵绵的化掉呢。绵绵的化掉，你赶快试试看。你要留一点。不是，而且你看它切这么薄，你一定要吃。有没有？哇！怎样吃绵绵的豆干？你不行，你不行。我吃这个就好了啦，破掉了啦。哦，破掉了！它
其实有偏甜，它也不是完全的是死咸，然后你再加上那个辣渣那个香气。要吃鱼丸了，是福州鱼丸哎，是福州鱼丸哎，所以所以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在西门町不能吃福州鱼丸的。没事没事，你吃。我不敢吃嘛，我刚刚只舌头报告了一下下，我还你嘛，很快的失血少女。早上吃一点这一种卤肉，然后包在这个丸子里面，哦，很好啊。可是你饱了，太好吃啦！我只能说很有味道。那你那个有很，可是我那个好吃啊！你神经病，你找的那什么天人交战？它很有味道，气味真的卤得很好。好。小宠物都满足。对对对。它不然看起来好脆哦。对啊。哇，喷汁，喷水喷完，大喷汁哎。它是吃过。它好满足哦。有人想要吃贡丸吗？它贡丸真的超好吃，小火奖真的小火奖。你吃看，你吃看。我想。但是你会喜欢的，香香的味道。它肉是这样。这贡丸一定要吃这个肉太甜了，那个肉是一直分泌，一直咬，一直分泌，一直咬，一直分泌。哈米耶！天哪，你好酷 ！Oh my god！ 我们不要去平溪，我们在这喝酒啦。酒精能的友善空间哦。哇塞！好棒棒，好棒棒啊！这么久想。我追了。够你的代志。你够贪你。你们不用客气，你们不用客气。为什么扒不开？为什么扒不开？为什么会控制？等一下，小心一下，我也不可以滴出来哦。应该会，也还是会有不同。怎么娇嗔什么？你刚刚的声音不能播。也还是会有，也还是会有不同。嗯。搞什么？什么？哇塞，你这个是打点滴啊！全部体文化市场啦，文化市场。很夸张，我还没，我还没，我还没，我只是觉得好开心，好开心。早上九点，我觉得这个榻榻米，这个非常适合就直接喝醉趴下。敬各位好开心，敬各位，谢谢啦，哎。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，好到闻得到，碰不到，碰不到了。加入我们不？啊！加入我们不？再加一点。看看看看是谁？小口一点。没关系，就太烈了。那我们再喝一下沙冰。你搞混三种酒啊！特，但是这个价格第一次被低了。第一次。怎么了？啊！心情正好啊，大家心情正好，心情正好。还有这个醍醐灌顶，胶囊真的是胶囊旅馆呢，好可爱哦，胶囊的赛事啊，喝完就躺了，好开心。这个在上面很有安全感，真的呢，这个木头盖在上面，它是胶囊，它是胶囊，可以，喂喂喂。我这样是要被包红包的吧？叮当叮，哈哈哈哈哈！我还没吧？你把歌开心了。你刚刚不是说你最喜欢吃饺子了吗？对，但是因为我听到砂锅鱼头，我也很想要吃。而且你现在是不是要哭了？有一点缓慢了。对，
你是不是要哭了？没有。你怎么有一种要哭要哭的感觉？对啊，有有有，眼睛泛泪了。我没有，是因为没睡饱，我昨天两点才睡。你没睡饱还这样哭？哇！哇哇！赶快赶快追你的，有开心的感觉，有开心有开心。还没。啊，我来帮你打点滴。走路肯定手上要有一个酒瓶吧？随身携带，随身携带，拿着。好棒的朋友。这瓶是脱衣秀的，脱衣哦，就是咖啡烧酒，差不多有大概四十几间酒吧都有咖啡烧酒。那后来我跟万华有一个老板，文化豆仓的老板，他刚刚就打了一个打。你完全在外面，你在外太空了，插件什么意思？他完全在外太空。你要给他补，就不要棍了。好，待会来喝有点发酵的咖啡烧酒。那他眨眼睛的速度变慢了，真的。嗯。刚才吗？还是有，还是有，还是。哇，好香哦！哎，它烘豆子味道好香哦。Manga， Manga。哇。幸福的味道，手写的 menu， 我看。不写，中味。嗯，我觉得是刚刚我们看到的那个青色的味道，绿色，有一点偏绿色，新鲜感。轻盈，来这边马上就认识新朋友，而且是日本来霓虹饮，哎，霓虹豆口，东友，哦，东京来的，啊 ，Why you know this girl？ YouTube， 他在杂志上看到这一间，原来这间那么有名，所以他不是酒醉乱介绍呢，哎，干杯，哎，兄弟。他要补，赶快给他补一下，快点。他这样拆才补。出去，外太空。是错啊。赶快喝你的美丽一击。好。有冰淇淋咖啡啊。好啊，那补杯子够不够？没有啦，是你倒出来的啦。你刚刚你真的倒出来的，你喝醉的。你真的倒出。整个人美丽了起来。意式版就是这样，有一点点微酸的，比较有果香。怎样啦？要点吧？要来喝咖啡配布丁，然后只是说我这个不是每天会有啊。对，然后它就是没有在单点单卖，等于是我们这边主要是咖啡，然后是咖啡才能够顺便吃到非常少量的甜点，可以让大家做搭配。这好像布丁上面加肉臊。就跟你讲是米糕感的啊，米糕感的布丁呢、啊，它其实是为了咖啡而存在的，所以并不是只是单纯。我必须要再吃一口，我必须要再吃一口，超好吃哎！每次都有客人呢、啊，结束的时候跟我说我要去吃豆花，我说啊你要去哪里吃豆花？他说他要去玩花豆仓吃豆花，我就会说玩花豆仓是咖啡店。请开玩花豆仓喝专业的咖啡，我简直就是有如米糕般的喜欢呢。我喂你啦，我怎么喂你？它里面是很绵的，跟一般的布丁不一样。你看它上面的那一层肉燥，它布丁上面加了一层
很肉燥口感的东西，但不是，但不是很像啊。咖啡棒，好好吃哦，好爱。没了，再点一颗吧。真的好好吃。老板娘再来五颗，谢谢。他只有每天只有一点点而已，你们不要吃。而且不一定每天都有，拜托你们不要。老板娘说要讲清楚。哦，好幸福，好幸福的布丁啊！这个是甜点存在的意义。再次告诉大家，不是每天都有，而且一组客人只能点一颗哦。一组客人只能点一颗哦。跟谁打招呼？你根本就是李明服务吧？里长，未来的里长。嗯，火头。嗨，你好忙啊？你老公呢？我老公哦，刚刚不是在那里吗？我刚刚看到你老公，老公怎么不见了？等一下就来了。嘿，你好，你不是好奇吗？是啦，你好。我们在征那个民防队，现在在缺民防，所以没有年轻人加入。什么是民防队？就是类似军队啦，对，对啊，类似社区的防卫队。以前抓小偷啊，就警察来不及住太远的时候，民防队先上啊。啊，现在要抓谁？抓喝醉酒的，干的。这里就是电器街吗？对，这里以前这两条都是，这一区都是，对对对对。对。以前人家说查拉奇，查拉奇有没有很热闹？四五年前的时候很热闹。有你们都喜欢查拉伟吗？没有的，以前有，现在没有。我以前哦，四五十年的时候。以前哦，那个政府的嘛，一些那个。老兵啊，老兵，他们老兵不是在台湾嘛，他没有什么工作，对，他就是弄一些商场给他们做生意。哦，电器也可以拿来你这边卖。啊，你舅你会过来不？你舅吧，你舅吧，来你吧，好啦，来来来，乖乖乖，刚刚归队啊你啦。哦，军令三。耶。吃这一家，你为什么推这间？手擀皮儿，手擀皮儿，手擀饺子皮儿，而且你看阿扁日常一早一早就都很健康啊。十一点吗？来来来，迟到了迟到了，喝过头了，喝过头了，对，请下班。对，来。哎，哎，你好，哎。元気元気元気好きよよ見てくださいよ初めですかねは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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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最后讲中文，然后他一直说台湾。你的宇宙啊，这么大气，你会啊，荒谬。要再等它凉一点，对，等它凉一点，把皮缩起来以后再吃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想要的皮缩起来，要先干吧。专业。开始缩了，哎。哦，真的，有看到肉馅，两处。我们老板你好，好会调的感觉哦。哇哦，手工皮真的不一样嘛，皮真的厉害。来，你们的卷饼来了。好，卷饼好厉害啊！卷饼哪里啊？很好吃，然后皮很酥，几乎快接近烧饼。而且他们的生活超久，大早就在这边。你看他们已经喝多久了？他们吃水饺不是配酸辣汤的，他们是配啤酒，喝啤酒。你怎么会都知道这些地方啊？在地 local 啊？因为爱喝就好了。而且刚刚他说他只来到，他只搬来这里三四年呐、啊，为什么长跟这里从早跟这里长大一样、啊？你只搬来这边三四年了、哦？对啊。可是你看，你还比这边的人还要这边。感觉像 local 的。他还跟我们说他绝对不会再跟人家打招呼了，然后马上遇到他客人，然后马上要打招呼，而且还追过去人家，不怕我们点赞。哎，Yuki-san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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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正道哥有话要说，他刚刚说了，说这间饺子。我台北第二喜欢的饺子，第一喜欢的第一唱片。哦，你上次有说。因为大稻埕系列其实在那边，他帮自己安排了在那边，对，他有自己部分时间，好强啊！计划性出道，计划性，计划性，喝酒了，至少会懂吗？可以，不会，喝酒了啦，来嘞，耶，喝酒，水饺，拜拜，这是什么节目啊？现在12:30整啊！哪里啊？我的位置。你的位置，你都坐这。对。为什么选这位置啊？庙口啊，庙口美食。好可爱哦，这个招牌。清水祖师爷。你知道这里有一个很棒的拍照场景。我没有来过这哎。你没来过这？清水这里蒙甲。哦。之前的粥店还在，现在粥店已经收了。粥店还在的时候，傍晚来吃粥。哇，好好看哦！真的，你们三个、你们四个站一排。来，pose，pose，好了，猫鼻尖。请问这位大学生你在想什么？他下巴痛，这个是炒什么？他点给你他的秘密大葱。这一盘是什么？下酒菜。为什么要用这么大的盘子？这感觉没有主角。是真的，真的有这么一道菜吗？你去看，你跟我讲他在上面的哪里？他说这是隐藏版的菜单，这只有他会跟老板点的。这牛杂是牛筋呢。他这个全部都牛筋吧，不是牛杂吗？我刚刚听到老板说他的牛杂是牛筋。牛筋，对嘛，牛筋汤嘛。牛筋，第二个超好吃。不是，他刚刚端上来的时候，我以为谁把东西吃完，就放在我们这边。人家铺在下面，东西铺在下面。还有他的炒牛脑。炒牛脑。他炒牛脑很好吃。那为什么没点？大家留个遗憾。我不喜欢遗憾了，你每一间店都要留遗憾，你怎么了？想要的得不到，他有自己的排程哦，你还有再下一下一集，他只是个100集的系列，然后他现在只是前面2-3集。大稻埕会几集？一集的话，大稻埕之后是哪里？条通好了，条通，哦，条通我喜欢，条通我也喜欢。那大家来点那个炒大葱，老板会不会很困扰？可能会吧，因为他是小小声的走去老板耳边点。你们怎么还那么清醒啊？我完全没有，因为代谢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你喝酒都这样没感觉？妈妈说不可以承认自己的酒好，你有醉过吗？不好说，不好说，不好说，不好说。哇塞，好想哦！下次约他酒精，下次不要约礼拜一了，我一定要看他酒醉。我要挑战你！我给你挑战你！我要挑战你！你在读在快一点，这是日语呢，双关语，该休日吧，休干日，休干日，双关语，有吗？你有在休干吗？他说的是烧啦，他说的是烧，点到他了，怎么回答？点到他了。今天真的过了一个我很意想不到的早餐之旅，跟我在脚本上看到好不一样。我觉得最奇异的空间就是在办公室，真的那一段好像是不是在现实里面，而且时间被偷走了。对，就那一段。我们刚跳舞好开心哦。对呀，好想回去再看那一段。谢谢正道哥啊！谢谢正道哥啊！今天不一样的早餐，要结束了吗？对，第一集要结束了，已经太长了，已经太长了。上次已经来不及了，上次去打火，上次那个已经一个小时了。还有一个文史祈祷有约，打个招呼就离开吧，就是约下一集。放心好了，
我跟你讲，我们还会来巴黎，不会那么快去大道城。你以为？我们要收工，然后自己 Q 说。我告诉你，光打招呼我们就要做一集。真的？你打招呼就是直接剪掉，然后变成一集，好不好？吉老，我们在吉老那边跟大家说再见。好的，我们在吉老那边跟大家说再见。好，好，好。哎，这个下次要来吧，下次要来吧。老板，还会有八集。而且看起来这只猫，这只猫有够可爱。哇，好活泼啊！哇，快打招呼了。Hello。天哪，我不行了。你是哪个？好久不见，这是什么猫啊？对对对，下一集下一集，之后我们要来哦，好，好酷哦。外面那两个跟原住，大概是大正昭和时期哈，有一段时间还没有钢筋以前哈，都是用这种。扇形砖，圆柱子，扇形砖凑起来。这个就是我们这一排房子，好，大概是1927年盖起来的。哇！其他的这些大概就是一些当时的街景。原来是一家咖啡厅，艺妓这个花街里面呢，除了艺妓馆之外哈，它有一种新兴的行业，它有一些服饰的女孩子嘛，你可以去，伸手伸脚了哈，好，所以这边有体验馆吗？他们要讲这些东西，他们其实还可以再完全讲另外一集。我觉得就是下一集来找老前辈，就从这里开始，就从这里开始，先听个故事，听个歌。大概是清朝哈，嘉庆是我跟你讲。要留一些，让我们下次不可以这次把它讲完。对对对对，我们下次要再来听。OK， 下一集要来个恋爱的感觉之旅。对，下次见哦。下次下次下次。那由老师收尾好了。好。老师喜欢的话，先教老师讲了一句话。老师，你教喜欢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哦，喜欢我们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下次再见喽，下次我们华语见，拜拜。下次一起恋爱哦，现在正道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，下次有了，没有时间要抢好哦。因为我抓到时间，我真正抓到时间。Next time， 谢谢哦，谢谢。